如果说孤独是因为无法敞开自己心中的大门的话，或许我那扇大门已经上锁了。那扇大门在我2年前或许曾经打开过，但在我体会过了大学这2年来连一个能好好说话的对象都没有的时光后，我就知道这4年我还是会继续活在自己所住的藩篱里，当一个没有人民的国王。在别人的世界里，我们要遵守别人的规则，用他们喜欢的话阿谀奉承，甚至要为了一句话或一个理由而编辑谎言。在我看来，和那些混在小团体的人比起来，或许我的生活还不这么悲哀。当然，这只是或许，因为谁都知道，即便他们在他们的世界里设下了许多规则，他们依旧能过着幸福快乐的生活，全都因为这个童话里头，他们是主角。被他成为配角的我们，只能在他们的规则外被随笔带过。不过，或许事情有些转机，在升上大3的这个时刻，因为一个双2E而被退学的同学转走了，原本集体生活的团体在房租上有了空缺，于是为了补齐这个空缺，找向了一直一个人住在学生宿舍的我。这时的我以为生活就会此改变，变得和以前更加的不一样，但却万万没想到，这个改变却是一个梦魇的开始。都出去吃饭了吗？都没有约自己出去吃饭了，真没有同学爱。干嘛？要不要跟我去吃饭？你是谁啊？为什么你会在这边？我是你的新室友，叫许一哲，我才刚搬来这里。啊？真的假的？可是我都没有看过你耶，我也是这学期才刚搬过来的。啊？可是我一直都在。一直都在？对啊，我从大一就在这个班上。可是乙班从来没有见过同学啊，你是谁啊？那是因为你从来没有仔细看过我嘛，我一直都在啊。只要你在的地方，我就在那里。哈？去吃饭吧。啊？等等！哎，那个你有看过那个《出神入化》吗？看过。真的假的？什么时候去看的？上礼拜是原版维修7点试听，自己一个人去看。这么巧，跟我一样哎，我也是那个时候去的，但是可是没有，为什么没看到你？我们那时候不认识，遇到也认不出来。啊，也对。哎，对了，你也吃咖喱猪排饭吧？我觉得这家超好吃的。对，我也觉得。我每次来都会点咖喱猪排饭，其他东西都没有这个好吃的。对，我也只会点咖喱猪排。对吧？这里的咖喱香浓可口，不会像巷口那家一样，咖喱味很重。对，没错，就是这样。哎，你怎么知道我在想什么？你说呢？我出去吃饭好了。那时的我还不知道他那句话是什么意思，只觉得他看上去是个很奇怪的人，而我也不疑有他。看那个人怎么那么奇怪呀、讲话方式都跟正常人完全不一样，有头无尾的，都不知道他在说什么。是谁？是我。是你啊！直接进来就好了。不行，我不能进去。啊？为什么？因为那是属于你的地方，我进不去。什么啊？怎么了？不，我只是感觉有点奇怪。啊？什么感觉啊？你是不是在说我坏话？啊？你说什么？算了，没什么事。这时候，有种异样的感觉在我的心头油然而生，但我还未能警觉到眼前那个渐渐离开的人所带来的恐怖。我是儿童与少年福利法的教授，我叫罗立平，然后这是评分的标准。也有3分。你有什么事吗？你不是上课一直盯着我看，所以我在想你。因为我一直看着你。
不会？你回来了？哎，要不要一起？那这样到底在冲啥小？唉，算了，不管了。出门前下载的东西不知道下载好没，来放松一下心情。哎，好巧哦！你的室友邀你一起玩，这样不理他们，这样真的好吗？等等，你为什么要突然说这个啊？不理他们，一个人窝在房间拿手枪，这样真的好吗？什么？难道打手枪比起与室友交流来的重要吗？等一下，为什么你会？我说过我会一直看着你，你什么意思？就是我字面上说的意思。等等，你给我这样想清楚。不要白费功夫了，我进不去。啊？我会一直看着你的，你只要记住不要给我出任何的差错就好。等等，什么意思？哎，慧你在干嘛？等下打了好不好？哎，你不觉得陈慧他好像怪怪的？哦，不要管他啦，他有正常过吗？好像听你这么说，好像也是哎。啊，打了，走。我会一直看着你的，你只要记住不要给我出任何的差错就好。那到底是什么意思？你怎么在这里？来上课。我知道啊，那你来这干嘛？我也要去上课了。好好上课。为什么还会在这里？他到底想干嘛？我会一直看着你。他到底想要干嘛？他到底想要干嘛？他到底想要干嘛？哎，你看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先别说这个，你看。你不是想要交朋友，你不是一直很急，跟我上大学又没有朋友啊？所以呢，这不关你的事。你现在不好好把握机会，以后就没有机会了。这不关你的事。你想要的朋友，以后就永远再也见不到。不关你的事。那你换系宿舍就一点意义都没有。这不关你的事啊！我会一直看着你的。你。千万别辜负了我的苦心。哎，楚宇，你回来了？哎，先看，要不要打？赶快来！这什么态度啊？哎，好了，走，快点，我们打自己的，摸牌。干，搞死你啊！出来啊！跑哪去了？
喝完就对啊，你这上开了超差的，也是我找你玩，你找他玩的，哎，那昨天下午真的超好玩的。对啊，你昨天超 K 的，小 S 超多的，全部人就你这边没了哦，真的超黑。最近我也用露西恩杀爆对面啊，已经都上成 Legendary， 我叫阿克克奥，有机会可以跟我。在哪里？到底在哪里？到底从哪里偷窥我？为什么没有？为什么没有？怎么上回去？怎么上回去？为什么？为什么这样？原来是噩梦哎！为什么他要这样做？为什么他要这样做？为什么他要这样对我？等一下，你在说什么？你慢慢讲，为什么他不断监视我，不断逼我，把我是我王与股长之间，这样很有趣吗？很有趣吗？对，你在说谁？说清楚，冷静一下。徐哲啊，徐哲，就是跟我同一个时间搬到宿舍那个徐哲啊，我一定要杀了他！杀了他！徐哲是谁？我都没听过这个人啊！别骗我了，上次他们还跟你同一个时间在那边打牌，还跟你们聊天啊！跟之前的上次跟我们打牌是草哥，跟我们聊天的是嘉玲，哪来的徐哲啊？你在讲什么？哎，小雨，你回来了。你真超炸的，超 carry 的。哎，陈柏宇，你回来了，要不要一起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好，你那边等，我就帮你问教授。不可能！教授，我有问题想要问你。哦，你来的正好，我有一些事情想跟你说。啊，什么问题呢？是关于陈柏宇的事情。你在找我了？
为什么你对我的事情会这么清楚？因为我说过了，我一直看着你。为什么你对我做过的事情都这么一清二楚？就连一点小小细节，还有我的行踪，甚至一直跟着我，到底为什么？因为我说过了。还有，在赋予他们记忆，你会全部存在，甚至他们都没有注意到你。你到底是谁？教授，陈柏宇他怎么了？你不觉得奇怪吗？为什么他与其他人的关系这么差，却还答应跟你们一起住？好像也是这样。其实这件事也是他父母打电话到系上，我才知道的。那其实他，你确定你想知道这件事情的答案吗？嗯，如果你知道了这件事情，你就无法在正常社会里面继续生活。你这样还想知道吗？没错。好吧，从这件事情开始说起。自从你上了大学之后，你就对你的交友不善的问题感到焦虑。你希望大三能有所变化，所以你开始期待。但是对于远离人群的你来说，太过困难了。所以你越是期待，期待就越不曾消失过。于是你把你的期待寄托在一个具体的形象上，你心中的另外一个形象。也就是说，我就是你。忧郁症。他在国中的时候因为遭到了霸凌，而且因为课业压力过大，所以他得了忧郁症。虽然之后治好了，但他也把自己封闭了起来，几乎没有什么朋友，而且只要压力一大，他的忧郁症就有可能再度发作。所以当我听到他大三时要跟你们一起住，我还有一点担心呢，怕他急着跟你们交朋友，而把自己逼急了。不，那我们……对了，你来找我有什么事？是我？觉得惊讶吗？这没什么好奇怪的。我是因为你的期待而诞生的。你期待和别人对话、打牌、玩乐，跟别人一起成为朋友，但是这些你都做不到。我在你的幻想中替你完成了。我的幻想？没错，你塑造了幻想。那些美丽的幻想毫无界限，你可以天马行空地想象着。所以你创造了一个你最期待的样子。但是你做不到，所以创造了我，让我有表现的机会，表现出你最想要、最光鲜亮丽的样子。我不断督促着你，只希望你变得跟我一样。我逼着你改变，只求一点点的回报。但是不管怎样，你都只愿意躲在你自己的小空间里头，不愿意接受任何的改变。我不是愿意改变，我只是害怕你而已。你不是害怕我，你是害怕变成我吧？你害怕变成我之后，原本你坚信的东西就会一直崩溃，但是你不知道啊，崩溃的会是你自己。如果你自我毁灭的话，我也搞不好会消失。既然这样，我就不能让你自我毁灭。如果你选择逃避的话，那我就只好做出另外一个选择。另一个选择，我会亲手毁掉你那一无是处的人格，然后亲自取代你。徐哲，刚才陈柏宇他问你这个人，我从来没有听过这个人名字哎。其实我对他也没有什么印象哎。是吗？我一定要杀了他！杀了他！教授等等，我想到我还有急事了，我要先走了。啊？真的，教授我要先走，再见。如果说那家伙的忧郁症又发作的话，等等，你别开玩笑。我没有开玩笑，与其让你毁了自己，不如由我去替你完成你不敢做的那点。走开！别开玩笑，我就是我，我怎么把剩下的人生交给你？开门！没有我，你只会依赖，没有朋友，无法与人沟通，失去工作，失去社会能力，最后失去生命。我不能继续看你这样，快开门！我不要！开门！不要！终于可以开门了。我果然还是进不去，你还是没有敞开你的心房。什么意思？虽然我进不去这个房间，但是你也离不开。你给我出来！你给我滚出来！我不要！不要再任性了，
你再这样继续封闭下去，就会像这上面一样，没有人进得去你的心房，去了解你、关心你，最终只会自取灭亡。那才不是任性！我也不想继续封闭自己啊，但是我很害怕，很害怕改变之后，大家会无法接受，怕改变之后，大家会无视我，会被欺负，甚至更加讨厌我。这不是我想要的。继续这样下去的话，我就能和他们保持距离，我不会被欺负，不会被欺骗，不会被恶意封城，不会被陷害，甚至在这充满谎言的世界里，不会受到伤害。所以我才，如果你这么害怕，就由我来帮你，我来替你承受所有的伤害，所有的谎言。你只要继续待在你的小空间里头，不用去担心，不用去害怕，让我来帮你。真的吗？骗你的啊！终于把心房打开了，我等这一刻等很久了。你居然骗我！当然了，你不是说过了，这个世界充满了谎言，你想在这个世界生存，就必须习惯这个谎言。这就是这个世界的生存之道，难道你还不明白吗？你所追寻的我，想要成为的我，就是一个能适应这样的世界、生存下来的我啊！我才不想成为那样的你！不用成为我这样的人，因为你就快要消失掉。不可能！该消失掉的是你才对。使不上力气了，怎么可能？如果要说谎才能融入这个社会，那我宁愿不要融入进去。就是因为这样，这社会才如此堕落。我不是不想和凤梨他们成为朋友，我知道他们对我很好，但如果我随随便便就和他们成为朋友的话，我怕他们因此受到伤害。如果你以为你那样的欺骗就能和他们成为朋友的话，我就让你消失掉。有什么好笑的？原来如此，我终于明白了，我终于明白是怎么回事了。原来你只是个胆小鬼，不敢负责任的胆小鬼。什么？你不敢交朋友，是因为你不敢负起责任。你不能敞开你的心房，那是因为你无法承受你的过去给你带来的冲击。什么说谎、害怕，那都只不过是你不想面对你自己的冷漠、懦弱、自欺欺人，都是借口罢了。才不是！你也认同了是吧？不然你也不会让我掐住你的脖子的。你害怕、懦弱，所以你也不敢接受我的说法，只能冠冕堂皇的理由来护你。其实你是害怕的，害怕你在没有人知道的时候悄悄的消失掉。不要开玩笑啊！我明白的，你不知道该如何为自己乱七八糟的人生负起责任，却无法接受就这样消失掉。你别担心，你消失不见之后，我就是我责任的怨妇。该消失的是你才对。不用担心，不用害怕，你只要默默接受它。去死吧！去死啊！我究竟该怎么办？我和你，你和我，都只需要遵循自己的想法。但是如果做错的话，该怎么办？因此受伤的话，又该怎么办？去承受，去面对，去找个理由，去说谎。只要你能遵循你的想法的话，陈柏宇消失了。那天之后，他没有出现在宿舍，没有出现在学校，也没有回家。没有人知道他去哪里了。想起他最后对着我那张紧张的神情，我不禁的想，如果他能早点告诉我关于他的事，该有多好。哦，你回来了。我回来了。